好，欢迎收看 PRCC 2019的高清中文教程。那这节课呢，我们把最后剩下来的几个剪辑工具栏里面的一些工具给介绍完毕。好，好，前面几节课呢，我们把剪辑工具栏它这一边的选择工具，以及呢向前向后、部门编辑、剃刀，以及呢外滑内滑等等工具呢都介绍了啊。那我们呢在我们的这个剪辑当中呢，最常用到的就是之前这一系列的工具。那在我们的这一个剪辑工具栏里面呢，后面还有几个那这几个呢是我们等于说是在剪辑工具中的一些辅助这些用处。那我们呢首先给大家看第一个，就是我们的这一个放大镜这样的一个工具顾名思义，放大镜呢它是放大内容的那它放大什么东西呢？它放大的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时间线的它的一个布局我们可以在这边呢点击放大镜，然后呢在这边点击一下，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我们的这个时间线呢就被放大拉长了但是呢，大家一定要记住我们这个时间变长，它并不代表着我们的这一个片子的时长变长了，它呢只是把我们的这个时间线更加局部化了。本来我们5分钟更加局部化了。大家可以看上面的时间码，上面的时间码呢从0到25秒现在呢是布局到整个全部的这样一个布局。那我们在这边呢把它重新再缩小，那放大呢是我们直接在这边点击放大镜就可以了。那如果缩小的话呢，我们只要加按一个 Alt 键，这个时候呢我们的放大镜会变成一个减号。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点击一下减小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显示布局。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显示的这个时间线就更全了我们呢从0到25秒只占了我们这样的一个时间轴的一半，那后面呢还有50秒、1分钟，这些时间呢都可以显示出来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放大镜它的一个用处。当然，如果呢你的这个片子很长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使用这个放大镜进行一部分的框选。比方说我们在这边想要显示当中一部分它的一个素材内容，那我们呢就可以直接选择放大镜，然后呢在这边框选住当中的一个部分。这个时候呢就可以看到我们呢就可以直接跳转到当中一部分的这样的一个局部显示的这样一个方法。当然这边呢还有更多的一些快捷键，比方说我们可以在这一边按上键盘号的加号或减号，那这个呢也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时间线的这个放大与缩小。但是大家一定要记住前提，我们按加号和减号，现在如果没有作用的话，我们有可能是打开了我们这样一个中文输入法。PR 呢，虽然它是支持我们的这个官方中文，但是它是不支持中文输入法进行快捷键的这样的一个输入的。所以说大家一定要在这边呢选择到我们的这样的一个英语输入法，或者呢选择到我们这样的一个英语输入法。那这样的话呢，切换到英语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按上加号和减号，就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时间线的局部放大或者缩小了。当然，我们在这边呢还有一个快捷键呢，就是我们的这个回退键我们的这个回车键上面的这样的一个反斜杠键它有什么作用呢？按一下之后呢，它可以全局显示我们这样一个时间线。如果呢你的素材在后面有很远的地方，会有一些素材的一些复制这些呢素材呢冗余，那我们呢在之前把素材剪完之后可以按一下这个反斜杠键，它呢可以完全显示我们的素材到多远，它呢就可以展现出多远的这样的一个距离这个呢就是反斜杠键它的一个好处。当然，我们呢如何呢在这一个时间线上还有一种方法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我们在时间线上还有一种方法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放大和缩小。我们是可以在这个时间线的下方，这边呢有一个竖条这边呢有一个横条。那这个横条呢是可以让我们进行一个时间线的缩放。当我们按下加减号的时候呢，它呢也是可以进行一个缩放的，可以看到吗？那我们呢，顾名思义，我们呢直接是把鼠标放在我们的这样的一个竖条的左右两边如果是左右两边让两个圆点，如果呢进行这样的一个靠拢，那我们的相对应的我们的这个显示范围它会变小。如果呢把这个范围变大，那我们的显示的范围呢它呢也会变大。如果呢把它拉满的话呢，它呢就会显示到我们现在这个素材它所拥有的所有的时间线
都可以被显示出来。这个呢就是我们这样的一个竖条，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下方横条的这样的一个方法，也是比较方便。所以说我们有几种方法可以进行我们的这个时间线的放大缩小显示，一个是直接使用放大镜缩放工具，也可以呢按下 Z 键切换到我们这个缩放工具进行放大缩小，还有一个呢就是按键盘上的加号和减号也可以进行放大和缩小。那最后一个呢就是切换到我们选择工具，然后呢把它下方的这样的一个横条，它的两端它的这个范围进行一个控制也能控制我们的这个时间线的放大和缩小放大和缩小。那这个呢就是几个时间线的缩放的一个方法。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我们这样一个放大镜内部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我们这个放大镜它下面有个小三角代表呢它下面有隐藏菜单，我们可以按住鼠标左键点开看一下。一个呢是缩放工具，一个呢是手型工具手型工具有什么作用呢？它的作用呢很简单如果我们激活了这个手型工具之后，我们把鼠标放在我们的这个时间线上当我们这个素材它进行了一个局部放大的话，那如果呢我们想对应前后的素材进行一个查看的话，我们只有通过时间线进行一个前后的波动才能进行一个前后的查看。那这样呢比较麻烦，那我们就有一个方法，就是切换到手型工具，它呢可以平移我们这样的一个时间线的素材当我们这个素材想进行向后预览的话呢，我们可以直接使用这个手型工具进行前后的预览。当然这边呢还有另外一个方法，就是直接呢我们切换回选择工具，然后呢如果你想预览我们这个时间线偏后位置的这样的一个素材的话，直接选中我们这样的一个横条这次呢不是选中我们的这个横条的左右两端而是选择到中间像我们的这个浮动滑条一样进行左右的浮动左右浮动之后呢，它呢就可以看到，我们就可以浮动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呢时间线呢就根据我们这样的一个浮条它浮动的这个范围进行左右的移动这样的话呢，比方说移动到后面，我们就可以挑选到偏后面的素材进行这样的一个剪切也好、复制等等之类的操作，这样的话呢就都可以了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里的一个工具一个呢是缩放工具，一个呢是手型工具，都给大家讲解完了。那接下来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钢笔工具钢笔工具呢，钢笔工具呢在我们这个 CC2019 呢，它呢有更多的一些作用一个作用呢是可以在我们的这个画面上直接创建我们这样的一个图形工具。比方说我们呢需要在这一个画面这一边创建一个如果呢我们要直接在我们这个画面这一边创建一个能创建什么呢如果呢我们要在这一个鼠标的创面的这一边创建一个自定义的图形，那我们呢就可以直接选择这样一个钢笔工具，然后呢就可以在这一边直接画取我们想要的这样的一个图形画取之后呢，比方说你把它作为一个文字的字幕条作为一个 bar， 它呢就可以进行一个图像的这样的一个使用。当然你也可以把它作为一个气泡框等等之类的一些东西，这个呢都是可以进行使用的当然在这一边呢创建出了这样的一个形状之后呢，我们会在时间线上自动的创建出这样的一个图形工具然后呢里面呢会有很多的一些参数供我们调试。当然这边的参数呢我们暂时先不讲在后面的讲效果控件的时候呢在后面的课程里面呢会给大家进行逐一的讲解。这边呢大家只要记住，我们的钢笔工具如果点在我们的画面内部的话呢，它呢是可以创建出你所要自定义的图形就可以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直接呢进行删除。钢笔工具呢还有另外一个作用就是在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时间线上，它呢也能起到一些作用起到什么作用呢？钢笔工具呢它并不能在时间线上画图，但是呢它可以在我们这个时间线上画我们的关键帧具体呢关键帧的意义呢，我们会在后面讲动画关键帧的时候呢给大家讲到。这里呢大家先知道一下比方说我们在这一边想要做一个关键帧的过渡直接呢在这一边做一个不透明度这样的一个过渡。那很多同学呢可能一开始的时候
过渡。那我们呢就可以在这边选择钢笔工具啊，然后呢在我们这一个时间线上把它这个素材放大，默认呢有可能是这个样子的啊。我们在这边使用鼠标，把我们的鼠标啊放到我们的这个时间线的偏左的这个部位，然后呢，把鼠标放在这个空档的这个位置，直接呢推动滚轮向上的话呢，它呢是一个直接呢推动滚轮，按住我们的 Alt 键推动滚轮向上的话呢，它呢是可以把我们的素材这一轨的素材进行放大，向下的话呢，它呢可以进行一个缩小当然。如果呢，你想要进行局部的，比方说一轨和三轨进行放大，我们呢就可以直接把鼠标放在一轨和三轨的空档处进行一个逐一的放大。当然，如果呢你想进行整体的放大的话，我们呢可以按住 Alt 键，我们呢可以按住 Shift 的键，直接呢在这一边同样也是这个空档处，直接呢推动滚轮，它呢三轨会它三轨呢会一起的放大放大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一个键盘放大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时间线上有了很多的一些内容。首先呢，我们可以在这边看到每一个素材、每一个片段它的一个预览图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看到一根线这根线呢，它代表的就是我们的这样的一个不透明度，它的一个控制的一个曲线。那如何可以更改呢？我们呢，那有些同学呢，可能在刚刚打开的时候他看不到这个不透明度。那我们呢，在这边可以使用我们的这一个选择工具。然后呢，在我们的这个每一个素材这边有一个 FX， 点击一下右键，这边呢会出现运动、不透明度、时间重映射等等之类的一些参数。那我们呢直接把它切换到不透明度在这边点击不透明度，那我们呢就可以在这边进行一个查看了。然后呢，我们的然后呢，我们的钢笔工具呢就可以在这边起到一个作用。比方说，我们选择钢笔工具，然后呢，在这边创建点钢笔工具呢，在我们的这个时间线上，它呢就是可以进行一个点，也就是我们的这个关键帧的这样的一个绘制创建好之后呢，把它进行一个变化，从0到100%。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做好一个这样的一个由暗到亮其实呢也不是说是由暗到亮，是从一个透明到不透明的这样的一个效果那我们前面这个素材呢，同样也可以从亮到暗，然后呢进行这样的一个关键帧的过渡。我们呢在这一边就可以得到一个暗场的这样的一个效果了这个呢就是我们关键帧它的一个用处。当然，我们在这一边呢点开钢笔工具它的隐藏菜单，这边呢还有两个形状工具。那一个呢是这个矩形工，一个呢是我们这个矩形工具矩形工具。那这个呢很好懂我们呢选择矩形工具，然后呢在我们这个画面里面就可以创建出我们想要的这样的一个矩形。那我们可以在这个矩形画好之后，更改我们的颜色，然后呢在我们的这个矩形上面做一些图形这样的话呢就可以给我们的这一个片子上一些字幕等等之类的一些东西，作为一个图形的垫底这些呢都是可以的。当然，具体的这样一个图形，它的一些内容我们会在后面的这个基本图形的课程里面给大家讲解。现在呢，我们只做一个粗略的认识当然还有圆形工具原形工具呢可以呢在这边画一个圆形或者是椭圆形的这样的一个工具也是可以进行这样的一个创建的好创建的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形状工具它的一些作用。我们在这边选择 V 键切换到我们这个鼠标，然后呢选择这样的一个图形工具，把它给删除掉那最后呢就是我们这样的一个文字工具在 CC 2018之后呢，我们的这个文字工具呢有了非常大的一个革新最大的一个变化呢就是我们把我们原来的这个字幕机给渐渐的弱化了，然后呢取而代之的呢就是我们在这边创建的这样的一个文字工具。那文字工具呢和 AE 文字工具呢它呢就渐渐的和 AE 靠拢了，就可以直接在视频上直接添加一些文字进行一个关键帧的动画。比方说我们在这边点击一下文字工具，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边点击一下，点击之后呢它呢会创建出一个红色的框，在这边呢我们就可以输入很多的一些数字英语甚至呢是我们的这个中文随便呢就可以打一些随便呢我们在这边输入一些，然后呢就可以进行一定的更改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创建文字的这样一个方法。当然我们呢可以在这边选择我们的这个选择工具，然后呢把我们这个文字呢进行一个左右的
进行一个左右位置的排版啊，都是可以的。当然，我们在这边呢也有很多的一些参数啊，具体的这些参数呢，我们在讲字幕的时候再给大家详细的讲解一下啊。这里呢，先给大家起个头，就是我们这个文字工具是在我们这样的一个剪辑工具栏里面进行创建的。那同样，我们点开这个文字工具，它的一个小箭头，这边呢有隐藏菜单，一个呢是文字工具，一个呢是垂直文字工具。这个很好理解啊。垂直文字工具呢，就是我们把我们字啊可以进行一个垂直的这样一个输入。比方说我们在这边啊随便打一些字，可以看到它是一个由上往下的啊，每个字呢都是这样的一个垂直的这样的一个排布方法啊。这样的话呢，可以满足我们所有的一些排版的要求啊。好，那这个呢就是我们这个文字工具它的一个作用。暂时先不多文字工具一个作用，之后的课呢，我们会给大家讲具体的这样的一个效果空间里面文字具体呢，我们会给大家在之后的课里面呢，会给大家具体讲解我们这个字幕啊，在效果空间里面的一些属性的一些参数啊，所以呢，大家呢先不用急，大家呢先了解一下我们这样的一个字幕工具啊，大家先了解一下我们这一个剪辑工具栏里面所有的工具就可以了啊。好，那这节课呢，基本上把我们的这样的一个剪辑工具它的所有的东西呢做了一个收尾啊。大家呢，在我们这个日常的剪辑工作当中呢，是非常多的时候呢，都会用到我们这一系列的这样一个剪辑工具啊，可以呢，对于它呢进行一些精确的剪辑、精确的修改啊，都是需要用到我们之前介绍的这个。都是会用到我们之前所介绍的这些剪辑工具的啊，所以说大家呢要对这一个之前我们所介绍的这些剪辑工具啊做一个活用啊，以后呢会碰到一些什么修改呀，或者是需要一些如何的进行的一些，或者呢是需要做一些如何的精修、精简之类的一些操作的话呢，希望大家呢都能灵活的运用这一系列的这个剪辑工具啊。好，那这节课呢我们基本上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节课呢开始讲解我们这个视频啊它的一个播放速度与时间的控制。好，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节课再见。